雅文湖滨疗愈森林是位于台南市后壁区的知名观光工厂，占的约15000平，为全台最大的玫瑰主题园区。园区主打法式与英式花园造景，并结合美妆保养品体验，且入园与停车皆免费。园区4大亮点：园区设计以身心灵疗愈为核心，分为4大主题区域：麦伦玫瑰花园，结合香草与玫瑰，带领游客体验身心平衡；法式玫瑰花园，采几何对称设计，展现欧式宫廷的优雅气息；古典玫瑰园区，展示多样品种的玫瑰，并设有一国风情造景；热带雨林森林，模拟亚马逊风格，提供与花园截然不同的原始氛围。